这就是斯拉维西马格萨的夕阳。今天的夕阳，它淡淡的银彩，虽然没有很强的光芒，但是它柔和的颜色也令人陶醉。从小岛寄旅游回来的归人已经要回到岸上了。怎样面对一切，我不知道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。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？这里可以看到西江这个城市逐渐扩建的黄坡堤跟码头。在这里也可以看到这底下建筑的非常优雅的 villa， 它是盖在海上的，你可以看到一间一间，也露天在水面上的餐厅，也可以在那里用餐，在那边喝咖啡，欣赏这个夕阳是很有情调的。这是斯拉维西西江这个城市的夕阳。你看，这太阳又从云端露出来了，它的色泽就更美了。